俩一两银子，我们再表演一次。没事，少爷，就是一个小丫头喝多了，一帮人看她表演。想不到我们如意楼还卧虎藏龙，我们得小心一点。让少爷操心了，我跟思恒过去看看。出去。你是瞎了吗？你看起来好眼熟，我们是不是认识？不过你瞎了你怎么吃饭啊？既然都是熟人，我照顾你，我来喂你吃。子恒，子恒。张嘴啊！你不想吃吗？这么大力！张嘴啊！我怎么这么大力？你为什么不吃啊？这么浓的酒味！咦，你是不是那个梅少将军？梅少将军，几个？你这个忘恩负义的人，我明明救了你，你居然还凶我。你凶我也就算了，你还轻薄我。我现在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小丸子的怒吼。大胆，把他拉走。少爷，您没事吧？阿荣，以后这个疯女人不许出现在如意楼。是，少爷。疯子，起去！没事吧，丸子？你怎么能推人呢？你？我说你们俩啊，没有钱就别来我们如意楼吃东西，我们这儿可不是什么慈善机构。走，我们还就来了，怎么样？我们就天天闻你们家馆子，是不是？我们就天天闻他们家馆子。没事吧，丸子？走，再见。下去。糖醋排骨好吃。哎呀，闺女啊，你是吃美了。咱们今天晚上又得露宿街头喽！好吃。飞林侠，飞林侠，咋了？咋了，闺女？丸子！飞林侠，飞林侠，等等我！你别跑！飞林侠，飞林侠，飞林侠。真的是你啊，我好喜欢你，我真的好喜欢你啊。你以后可不可以带我一起行侠仗义？我们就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呢。怎么你呀？丸子，丸子！爹，飞林侠在这儿呢。丸子，你去哪儿了你？飞林侠呢？哎
呀，你这脑子里面天天装的是什么呀？走了。啊，爸，快快！哎呀，我好饿呀，我好想再吃一次西湖区糖醋排骨。等会儿，闺女，这一把什么都有了。